难道你们端木营都要维护幽族吗？再敢拦着我，就不客气了。我们只听端木将军的吩咐，即便是要抓幽族，也是由端木将军吩咐。你算哪根葱？好，都给我上！住手！我的人我自己管，丞相已经同意，温姑由我来处置。你们谁还敢在端木营放肆，小心我对你们不客气。既然端木将军回来了，那我们就走吧，跟丞相复命去。哼！温姑红鸾，有将军在，有我在，谁都带不走你们。阿明姐姐，谢谢你。客气什么？不管怎么说，我也教过你枪法，算你半个师傅。将军，事到如今，多谢你还愿意护我们周全。我护着你，是因为你是温姑。而如今你是幽王之子，我是人族将领，我们生来对立。你走吧。将军，你说的是真的吗？现在你让他们去哪儿啊？将军有他的难处，给他点时间，我会好好劝他的。皇上，这便是您秘密训练的干刺队吗？不错，他们的身体被噬心咒控制，只会听我的命令。如果我让他们去死，他们没有一个人会有丝毫犹豫。皇上，他们为何看起来毫无痛感？刚好相反，噬心咒在他们体内，犹如尖刀刻骨，万蚁钻心，久而久之，便都会变成行尸走肉。这种痛到极致的麻木，会让他们拥有无坚不摧的力量，而人族面对这种钢铁之躯，根本就毫无胜算。皇上，这会不会太残忍？日后就算是解了咒，他们只怕也是必死无疑。只要能战胜人族，他们死又何妨？皇上，我不想再害他们了，求你放了我吧。乖乖听话，战胜了人族，自然会给你自由。赤女刺杀攻城主将失败，人族攻城在即，本王要守住重城根基，我会让他们付出血的代价。怎么了，端木？我梦到重城破了，可我们都……是不是你上了战场，却没有办法救下所有人？你怎么知道？我该怎么告诉你？那都是会真实发生的事情，而且已经发生过了。若是继续下去，你要经历2次这样的锥心之痛。今天看你对温姑的态度，就知道你有多么在乎自己人。我没有想到，温姑她是这样的身份。义父那儿我已经说了，
免他不死。不过，有什么条件吗？义父他说，走吧，今天事情太多了，我陪你去散散心。去哪儿？馄饨来嘞！嘿嘿，客官没有啊？几位客官，过来看看。哎，二位客官，我们这儿的馄饨啊，薄皮大馅儿，保准您吃了一碗，还想吃第二碗。进来尝尝。那走吧。哎，二位里边请嘞。嘿嘿。老板，您别介意啊，我这个人吃东西比较挑剔。一看呐，这位客官在家里啊就不少干活，手艺真是不错。不过啊，我的手艺也是不差啊。说起来啊，我这手艺还是幽族人教的。你跟幽族有来往？有的幽族人呐，还真是可怜，他们从幽族逃了出来，混在我们人族群里边，结果被抓了回去，完了以后一点消息都没有了。温姑以后又会如何呢？哎，都不想打仗，可有什么办法呢？哟，客官这手艺真是不错啊！哎，二位慢用啊！身为幽族，并不是他们的错。我相信，对温姑而言，身份也是一种无法摆脱的痛苦。这个我也知道。或许是手生了，竟拉了些葱花在里面。你以前不爱吃。你又想起他了，对吗？抱歉，端木。有时我真的挺羡慕他的，但是我没办法。我是端木将军，必须以人族的利益为主。我不是可以为了爱情上天入地的上仙，我必须得为了全营的士兵的性命负责。你有你的责任，我知道。义父说他可以放温姑走，不过要么我继续和古昌合影，要么就收回我的兵权。我也不明白为何我义父如此执念。为了温姑的事，我可能要和古昌合影了。端木，有些命运，我根本逃不掉。重城一战是不解的死局，古昌会死在重城一战。命运给了你重来一次的机会。无论如何，我不会让你背负愧疚1000年。你真的决定交出兵权？义父让我2选1，我不想接受合影，只有交出兵权，才不会让义父难做，也能平息众人怒火。但我担心交出兵权后，你便再没有办法调兵遣将。但事已至此，交出兵权才是最好的选择。愚公，温姑是幽王的血脉，生来与我对立。他一直藏匿在我营之中，这是我的责任，无法推卸。于私，不管他是人族还是幽族，最后是去是留，只要他在我端木营待1天，便是我端木营的家人，我都要护着他。原来你为了我，连最重要的将军兵权都能舍弃。我也不能辜负你，更不能让端木营失去依靠。哪怕我力量薄弱，我也想去努力去做点什么，守护你，守护我们的端木营。
温姑，你来了。今日是我急的些，没人会把你怎么样。端木营不能没有你，你好好在营中待着，其他的有我在。你要交出兵权？这么多年了，打仗也累了，端木营伤亡惨重，需要生息一段时日罢了。我都知道了，你不用骗我。兵权不管在谁手里，这场仗我们也一定会赢的。我是来跟你们道别的。你要去哪？我要回重城。将军是我连累，如若不处置我，端木营在营中该如何自处？我深受将军大恩，不能辜负将军，这是其一。其二呢？我母亲身陷重城多年，我于心有愧，我想让她过正常人的生活。其三，我身体里有幽族之血，也有人族之血。我在幽族之时，见过许多良善的幽族；在人族之时，也听过不少百姓的声音，他们都不想打仗。我也不想这场仗再继续打下去。你是说，你要收服幽王，阻止重城之战？两族和平是我的心愿，重城是我心里的一个结。或许能有另一种更好的结局。两族大战多年，伤亡惨重，幽王怎么可能听你劝说？正是如此，将军，可否请江丞相多给我些时间，让我去重城争一争，和谈解得这场仗。重城凶险，有去难回，幽王势力盘根错节，你想争又谈何容易？我从痴女那得知，幽王用噬心咒控制了将领和兵卫，早已怨声载道。我此去虽是艰难险阻，但若是能解开他们身上的噬心咒，得到他们的拥护和支持，我就还有一线希望。不，我不同意。这次任务危险重重，很可能和谈不成，你还会身陷囹圄。我意已决，即使只有一线希望，我也愿意一试。此事事关重大，让我再考虑一下。重城是幽族王城，地势易守难攻，即使人族兵卫再多，幽族精锐也不少。一旦打在一起，只会血流成河，敌伤1000，自损800。展颜，如果能用1人换万人平安，我心甘情愿。重城一战，他们一个都没有回来，都是因为我。如果不是这一场未必的承诺，他们不会在那个时候攻打重城的，都是因为我。展颜，你可理解我？温姑，你做的这一切，不仅是为了端木，为了端木营，还是为了人族和幽族的生机。我很感激，但是答应我，你一定要以安全为重，平安的回来。展颜，我还有一事相求。将军那边，我会去相劝，他一定能够理解的。无论是人族还是幽族，仗打久了都会疲，都会累，都会想要安定下来。既然温姑心意已决，何不让他一试？如果他成功了，这场仗便不用打，人族将士不用牺牲，百姓也得以喘息，这岂不是个千载难逢的好机会吗？你说的对，只要有机会，便要试一试。大哥那边我想办法说服，可谷昌痛恨幽族，恐怕交给我吧，我有信心说服他。好，只要他们同意，我便去找义父。你堂堂一个将军，连内务都整理不好，哎呀，看看你这床上乱的，再看看衣服穿完了，你也不知道整理起来。
这盔甲不穿，你就不知道叠起来吗？我想起来，谷昌还约了我谈战事，你自便啊。哎，杨将军，你干嘛躲着我呀？我干嘛躲着你？你又不是母老虎。你就是在躲我。行，我不去了。啊，我接着看兵书，反正我也不着急。今日上山修炼，顺手摘了些果子，你拿去吃吧。呀，这种果子很稀少的，长在荆棘之上，哪是顺手就能摘得来的？你没受伤吧？摘个果子而已，怎么可能会受伤？找我是有什么事儿吧？姑娘让我同您商量一下，温姑准备回重城争取和谈，需要您的支持。和谈是不可能的，要和早就和了。这是温姑提出来的吧？是啊，这有何不妥啊？和谈不是儿戏。如果温姑只是个普通的幽族，你们想要保着她，我可以睁一只眼闭一只眼，装作不知道。可她是幽王血脉，生来就有她的立场，你们如何保证她会为人族着想？至少她为姑娘着想，为我们端木营着想。姑娘准备要放弃兵权，她浴血厮杀了这么多年，不能就这么放弃。姑娘一旦要放弃了兵权，阵营中还有谁会敬重她？就连那高伯简都不会正眼瞧她一眼。她敢？杨将军，就算我支持她，那其他将军呢？丞相那里怎么办？这你就放心，将军和斩副将自有想法。姑娘是看中你的想法，这才让我来问你的。我一直都知道，杨将军呢一向是深明大义、通情达理，您不会拒绝我们的，是吧？哎，谢过杨将军。什么破果子，这么酸！去，去！你为何带我来这里？他的儿子3年前上了战场，村子里的人说他每天都在这里等他，等了3年，却只等到刻着他儿子名字的牌子。可是他还是一直在等。他为了养家糊口上战场，很久以后才知道，儿子早就已经死于战乱。他承受不住打击，头发一夜变白，人疯了。给点吃的吧。谢谢。是不是你啊？是不是你缠着我儿子？这孩子，他的父亲，在战场上断了手脚，失去了行动能力。没有人照顾的小伙子，便开始乞讨的生活，每天就靠着那么一点粮食，养活自己和他残疾的父亲。陈岩，你到底想说什么？将军可曾想过，战乱带来的不只是身体上面的伤害，还有心伤。要如何好好活下去？要如何治愈身心之伤？要比如何打一场好仗来得更沉重。人族的悲剧皆是因为幽族而起，你应该先劝服幽王，
如果幽族那边先停手投降，你是否愿意停战？如果温姑结束幽王暴政，使得人族、幽族达成和议，永无战乱，像这样的可怜之人便不会再有。和平之后，还能好好安抚他们，使他们过上真正的好日子。没有仇恨，没有怨念，只有和平。那便等温姑劝服幽王再议，否则让我停战，绝无可能。鲜血带来的胜利，根本不值得喝彩。没有什么仇恨，必须要用死亡来化解。谷昌将军，我希望你能解开心结，给这些士兵、百姓一个好好活下去的机会，也给你自己一个放下仇恨的机会。丞相，请暂缓攻城。绝无可能。启禀丞相，端木营温姑愿意一试，凭他幽王血脉的身份，促成两族和谈。你以为一个幽族的王子会为人族的将来考虑吗？温姑的母亲是人族，她有一半人族血统，她有人性。她在人族行医多年，从未伤害过一个人。医者父母心。我相信温姑她是真心的想劝和人族和幽族。他的身份本身就是罪。他是幽族王子，流落人族的时候受尽白眼，难道就没有心存怨恨？他这样对人族，会真心吗？丞相，连年打仗，大军疲惫，百姓流离失所，期望和平。如果能够借此机会谈和，也不再有无辜的伤亡，这不正也符合丞相联合部落，推翻幽王的初心吗？若真的能不打仗，给所有百姓一个安定的日子，我相信，所有牺牲将士的在天之灵也会安息。杨坚，你有什么意见？义父，这些疑问我都曾有过，但我同意一试。若是重城之战不得不打，相信所有人族的将士都会浴血奋战，马革裹尸，绝无怨言。可若是能够通过和谈避免战争，所有将士都能够平安回家，安居乐业，我们何妨不试一试呢？谷昌是攻城的主将，我要听听他的意见。来人，丞相，传谷昌将军。是。丞相，谷昌，温姑回重城促成和谈一事，听说了吗？我听说了。你是主将，你来做决断。这些年我们打了一仗又一仗，其实谷昌营不断征兵，兵丁也不断锐减，我们支撑不住这样一直损耗下去。如果可以兵不血刃结束这场战争的话，那自然最好不过。我愿意相信一次，但是我有个条件，最多5日。我不可能无限期的等下去，如果和谈失败，只能重城战场见。好，既然你们赞成，我便与温姑一谈。谷昌，多谢你，刚刚支持我。我不是为了你，我只是听到一些话，有所触动而已。希望不要有别人像我一样，失去了一切。能劝动谷昌都是你的功劳，多亏有你，我们才有这次机会。我的愿望和谷昌一样，希望不要再失去。将军，丞相已经同意面谈，你不用担心，我们会陪着你。好，温姑，
今日前往重城，可有胜算？丞相，我也有疑问。人族全力攻城，可有胜算？重城易守难攻，有幽王坐镇。如果我们攻城，人族九死一生。即便如此，我们也全力以赴，百死无悔。我此行也与丞相想的一样，全力以赴，百死无悔。只愿丞相能多宽限几日。那你如何保证你不会和幽王勾连，倒戈人族啊？我会留下杀死龙族的武器。温姑，你……端木，幽族太子的逆鳞也一样是我的弱点。若我有二心，你便杀了我，我死而无憾。你何必做到这种地步？丞相，末将愿以性命作为担保，温姑绝对不会背叛人族。若温姑有事，末将的命任凭丞相处置。你的性命又能活到什么时候？你凭什么替别人担保？义父，我愿交出将军印令，若和谈不成，任凭义父处置。不管是收我兵权，还是要我性命，我绝无二话。端木，温姑，我、展颜还有整个端木营，都是你的依靠。和谈于人族，百利而无一害，请丞相三思，以免寒了众将的心。端木翠和展颜联合众将，倒逼我答应和谈。若我坚持不和谈，恐怕也会惹了众怒，难服人心，只能暂且答应。若温姑真能侥幸在重城得利，我再找机会毁了这和谈便是。这场仗必须要打。温姑，我放你离开，给你3天的时间。如果你能掌握重城，我们两族就可以进行和谈。如果你们有异心，在战场上绝不饶你。丞相，武常说的是5日，战绩不能耽误，3天已经是极限。温姑谢过丞相。既然这样，那就赶紧回去准备。是。杀越来越强了。先去我营帐中。展颜，你怎么了？他没事，有我在，展颜不会有事的。走。你怎么如此虚弱？展颜，你的病情怎么老是反反复复的？放心，我好多了，我只是一时不舒服而已。让温姑去重城之前，多给你开几副药吧。你放好了。我们能回重城了？嗯，丞相答应了。将军放心，我一定好好陪着温姑。红鸾，你也要回去吗？重城的地形我最熟悉，我可以助温姑一臂之力。温姑在哪，我便在哪。好，有你陪着温姑，我也放心些。嗯，温姑，今天晚上我给你们俩践行。多谢将军，温姑定不辱使命。愿再见之时，已是岁月静好，安宁祥和。姐妹们，今天我们为红鸾和温姑践行。温姑，红鸾，我对你们只有一个要求，不管成败与否，必须平安归来。你们回来的时候，我会亲自去接你们。我一定不会让将军失望。干！
来，将军。将军，我敬你，来。跟我碰一个呀！来，一起来，一起来！温姑，这是我来到人族后做的第一个香囊，送给您。你放了桃花瓣？如果我们走散，我便能凭此感应到，就可以找到你，守护着你。我会好好收好的。红鸾，走，咱去喝酒，喝酒去。一起来，一起来，来，不再打仗了。我干了，一滴都没剩啊！我也该送端木将军一个香囊。陈岩，我跟你心里面那个人很像吗？你是一个负重前行的将军，肩负了太多的责任与期望。我们不一样，对不对？他是什么样的人？他脾气很坏，又死要面子，一句话就能把别人给气走。你还真没见过我的厉害，不知道帕子怎么写？他还很怕冷，但为了好看，总穿着很单薄的衣裳，感觉一阵风就可以把他给刮跑了。端木门主，你一向都穿得如此单薄吗？这样子好看啊！三界最好看的上仙也不是那么容易当的。是三界最先被冻死的上仙吗？你，三界最不怕被冻死的上仙。那是当然。他还很挑食，只爱吃甜的菜，不吃肉，不吃葱花，不吃姜丝，还不吃……总之，他不吃的东西太多了。那我就不客气了。不过枸杞这种东西啊，我是不乐意吃的。他的一切，你都记得蛮清楚的。确实，念念不忘。我早该明白，
展颜才是那个能让你展开心扉的人。如果他能给你幸福，我祝福你们。端木，我好想。展颜，天色已经不早了，早点回去休息。明日还要送红鸾跟温姑呢。端木，我该怎么办？杨剑仙君告诉我，应该唤醒你，带你走。可现在，即便知道这一切是假的，我却不忍心。这里是你心心念念、难以割舍的地方，这里有你的家人、兄弟姐妹，有你的抱负与追求。小时候离开冲城时，尚没有如此破败。这10几年的战乱，对人族和幽族来说，都是祸端。到底是在何处练的噬心咒？想练这种咒，一定是在很隐蔽的地方。夫人又没胃口。王少派人去寻的人族菜色，夫人也是没动几口。下午又出去拍药行医了，我已派人保护他。罢了，随他去吧。记住，万丈渊密室炼咒一事，千万不能让他知道，否则拿你试问。我会守口如瓶，不让夫人知道的。万丈渊炼咒，莫非他说的是噬心咒？下去吧。是。你怎么知道密室在这儿？小时候我见他来过这里，这里很私密，有几次他还带我来这里练习法术，我受不了，便跑了。看来这上面便是噬心咒了，放在此处，这里本来就隐秘，擅闯者更是会重咒受控，真是煞费苦心。温姑，你没事吧？没事，我不想再做无用之人。还记得我们刚进城，街上连一个百姓都没有。难道他们是？我猜，是幽王用幽族百姓做实验，研制出噬心咒，控制了幽族兵卫，他们关在这里，生不如死。我这就把他们救出来。别用了，只有找到咒源，才能解开他们身上的噬心咒。否则，他们逃到天涯海角，也会受噬心之苦。咒源，我是桃花妹，可以吸引咒源，我试一下。龙血可以控制噬心咒，或许我可以帮你。
放我出去！放我出去！放我出去！里面有声音，难道里面是咒怨？放我出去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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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里面有声音，难道里面是咒怨？你们是谁？为何有龙族的气息？这位乃是太敖殿下。我只听过太子，没听过什么太敖殿下。太敖殿下是幽王与温夫人所收，你放心，他来到这儿是为了解救幽族。幽王将我困在此地，日夜折磨于我，逼我呕血吐丝，祭炼噬心咒。我且问你，你既然能祭炼噬心咒，可有解开噬心咒的方法？没有幽王命令，我绝不肯。难道你就想看着自己的幽族同胞们受苦吗？我乃咒元，只要服了我给的解药，噬心咒便能解。只可惜我被困于此。我救你出去。真的？你真的放我走？但我有条件。你把噬心咒的解药给我，解除所有幽族身上的噬心咒，这样你就可以恢复自由，重新生活。真言，我有些不安。你别太担心了，我们现在能做的就是照顾好自己，守好端木营，并且确保3日之内，人族对和谈一事的态度不会生变。这些都是你爱吃的。将军，将军，大营那边传来消息，有人刺杀丞相，你快去看看吧。什么？姨父，我听说有刺客，您可无恙？此人已经被我斩杀于剑下。此人被一剑毙命，可行刺却不见兵器，现场也没有争斗痕迹，有些古怪。丞相，此物是幽族信物，定是幽族要刺杀丞相。幽族根本就不能相信，和谈根本就是个幌子。此物正是龙族之物。端木，温姑和谈一事。义父，温姑定不会派人刺杀你，此事肯定有误会，恳请义父允许我彻查军营。端木翠，你就如此相信幽族？如果幽族真的有阴谋，那派他去调查，就是监守自盗。此时不能把希望完全寄托在温姑身上，万一他有什么异心，我们人族万劫不复。顾昌，在，做好攻城的准备，调查军中和幽族有勾连的人。真的是幽族所为，这和谈没有必要。顾昌领命。义父。都退下。是。抬下去。杨坚，你留下。义父，义父，没事吧？这些年来，我为人族殚精竭虑，没想到大业未成，身子却先垮了。这次我最不放心的就是端木，
帮我看着他，免得他意气用事。义父放心，我会看着他的。义父，人族和幽族打了这么多年，若是能和谈，也是好事。说什么呢你？非我族类，其心必异，糊涂啊你！义父，若是和谈不成，再打重城也不迟。古城已经做好了战备，不会出什么差错的。义父，当年您为了救我，差点丢了性命。这些年来，我一直铭记于心。不管义父做出什么样的决定，我都会支持您的。想不到杨戬和江毅父子之情如此之深，倒是可以用上一用。你有这份心就好了。好了，我也乏了，你退下吧。义父，好生休息。当年众将因功封神，若不是克破重城，赢得辟天之功，又谈何建功？如何封神？若不能让重城一战历史重演，我又如何在封神台上封神？端木翠，今日我便用士兵的命，在众将心中埋下对你怀疑的种子。来日即便你侥幸促成了和谈，我也有机会扳回一局，置你于死地，毁了这和谈。陈岩，刚才为何阻止我问下去？那个士兵被一箭毙命，可现场没有兵器，也没有打斗的痕迹，这也太古怪了。我也觉得义父有些变了。义父做事向来光明磊落，如果对方没有兵器，他绝不会用剑。可如今，对方没有兵器。你的意思是，此义父不像是你的义父？义父便是义父，可能性情变了许多。郑燕，温姑和红鸾正在重城，我们要做的就是找到证据，让他们没有后顾之忧。和谈一事绝不能生变，更不能让义父反悔。我明白。担心他们。重城凶险，也不知他们是否顺利进入重城。他们该如何对付幽王，说服和谈？诸位，这就是我幽族的敢死队，其余的敢死队正在筹备当中。以他们超强的战斗力，必可全歼人族。可是王上，如此一来，怕是会生灵涂炭。或许，请王上三思啊。你一个区区鹤族，有什么资格在这里议论？打仗哪有不流血的？能够为我们幽族称霸大业王，那是他的荣耀。我愿支持王上。我平时只把你当做个玩物，看来是小瞧你了。能够做王上手掌心里的玩物，我每日都接受着王上的圣礼，甚至王上为了我们幽族众人的未来，那是费尽苦心呐。我月龙门若是能够为王上分忧一二，那可真是死而无憾。文瑞二将，重城一战，本王定会让人族有来无回。我派你们俩作为前锋。是。怎么，
你有异议？皇上开恩，臣愿身先士卒，为王上的大业肝脑涂地。娘子，快说话呀！我愿效忠王上。你不愿？太后，身先士卒，抛头颅洒热血，皆是赴死之举。你可知他们心里究竟愿是不愿？退下！难道你们没看到，是幽族的王子回来了？太后，你瘦了，不过眼神里却多了些许的锋芒。我有事与你商谈。你不知道父王心里有多高兴。我知道，迟早有一天你会回来的，因为这里才是你的家。是，我迟早要回来。那就让父王看一看，这些年你的功力是否有长进。你果然没有按照我教你的方法练功。你是本王的继承人，怎么可以如此堕落？我是回来了，可我不是回来臣服于你的。你为什么还是这么固执？你看看我的勇士们，幽族的臣民，还有大好江山，只要你愿意，我都可以给你。我不想成为你那样的人。一路走来，我听到的都是怨气。百姓不想打仗，你却因为一己私欲，枉费了幽族百姓的性命，送他们上战场。你以为你自己很强大吗？你只是对他们用了噬心咒。真正愿意臣服于你的，并没有多少人。混账！你不信？你问他们。我等真心拥护皇上。你听到了？他们对本王的忠心，日月可见。我每天都盼着你能回来，没想到你回来，却是为了鼓动他们背叛我。你真应该在我身边多学学东西。现在你还太嫩。是吗？你们，皇上，得道多助，失道寡助，其余总比掠夺更得人心。你如今泯灭本心，伤害幽族百姓而谋取自己的利益，你只会带他们走向深渊。只有我，才能给他们新生。我这是在哪儿？我想起来了，幽王给我们下了噬心咒，让我们自相残杀。我杀了我自己的兄弟。你们身上的噬心咒已解，可以离开了。你解了我们的噬心咒，救了我们一命，我们的命便是你的。对，你们的命是你们自己的。只要你让我们跟着你，为我们死去的亲人朋友讨回这笔血债，你让我们做什么都可以。对，做什么都可以。哪怕我是幽王血脉。各位放心，太后殿下会待各位如兄弟的。
我等效忠殿下。原来你早就解了他们的噬心咒，却让他们假装受控，就是为了等这一刻。你和残妹早就勾结在一起了，是吗？没错。娘子，你没事吧？人族与幽族交战多年，人族大军势如破竹，幽族再这么打下去，连最后的血脉都保不住。难道你们想自己所爱之人都覆灭于战火之中吗？我等不愿。你不会天真的以为解了他们的噬心咒就能击败我吧？你教过我，输了便是输了，但别逞强输得太难看。没错。但是我没输，因为我不会输。让父王再教你最后一招，在摸清对方的底细之前，不要亮出你自己的底牌。父子之情你不要，我就成全你。和你串通一气背叛我的人，我会把他们全杀光。不要觉得父王冷血，这一切你选的。族长，你来干什么？你要干什么？这种逆子你还护着他？在你眼里他是逆子，但在我眼里他是世界上最善良的孩子。善良？连亲生父亲都要杀，你说的善良？你太不自量力了！现在你根本没有能力和我斗。小心！你竟然指使这小丫头伤我逆鳞！是，就是我告诉他的。你的逆鳞在脖颈处，刺中足以让你法术失灵。我那么爱你，没想到最后伤我的人是你。你是爱我，可是你更爱权势。在你心里，妻儿只不过是点缀。你的野心和权力，让人族、幽族生灵涂炭。无论我一生行义，救了多少人，也弥补不了你造下的血腥杀业。既然如此，那就由我来中间，给天下苍生一条生路。我们曾经那么相爱，难道你忘了？是，正因为我们相爱过，所以我现在后悔了。如果当初我没有救你，那人族和幽族就不会有这么多的灾难，我们之间也不会是这样的结局了。
没想到我儿都已经长这么大了。娘亲，孩儿不孝，让你受苦了。娘亲很好，娘亲没有受苦。夫人，温姑在人族的时候就一直惦念着您，如今你们相见，也算是如愿以偿了。红鸾，你也辛苦了，这段时间多亏了你帮我照顾太昂。不辛苦，这是我应该做的。你们俩从小便很有爱，长大了也能这般如影随形，娘亲真的很欣慰。想当年，我跟你父亲相遇时，也是这般如此的。娘亲，您要是难受的话，不必忍着，孩儿都懂。已经过去这么多年了，娘亲认命了。我知道我跟你父亲，早晚有一天会是这样的。太昂，你在人族的事情，红鸾都跟我说了，娘亲支持你。你去相信你的朋友们，去做你想做的事情，去阻止这场战争。义父，听说重城送来和解书，可是真的？温姑继位幽王，派使节送来和解书，上面有幽王之印，假不了。温姑做到了。端木营的人没有做不到的事。你们来看看开出的条件。虽然新王顾念与端木将军的感情，自己又有一半人族血统，希望两族和解。所以开放重城，让人族入住，希望从此以后两族和平共处。不过，若能就此和平，不用血流成河，也不用伤害百姓，两全其美之事，义父还在犹豫什么？不过两族多年征战，展副将，你说这和平有可能吗？只要丞相觉得可以，便没有不可以。好。说的有道理。他的细微动作，为何会与义父如此神似？真有这种巧合吗？好了，你们回去吧。是。也许我们都错了，义父他本性未变，只是压力太大，有些着急。但人性是不会变的，他是同意和谈的，他不会拿我们万千兄弟去打这一场，更不会置无辜的百姓于不顾。星君，这法子果然有效，雾气消散了不少。可是，为何不再多吸些？风斗已经达到极限，此风斗只有一个，
只能暂时吸走气风的故气，却不能真正的化解。风斗若是支撑不住，里面的故气会再度溢出，更加汹涌。到时候，人间比现在更加可怕。那该怎么办？只能期盼他们两个早日从沉渊带回解药。他们两个，我忘了他们两个叫什么来着。你也忘了？自己又变淡了。这是展什么字啊？展颜。展颜。对。端木。展颜，端木。不行，记在纸上的笔迹终究会变淡，我得想其他办法。仙君，多谢了，我先告辞了。父亲，真是悲哀呀！这么多年都没听到你叫我一声父亲。如今我成为阶下囚，你取代了我的位置，竟能换来一声父亲。在你眼里，是一直都觉得我不配当你儿子，不配当幽王吧？你以为做幽王就这么容易吗？幽族与人族积怨已久，你所谓的和谈，根本就是痴心妄想。我没有成为你期望的那么强大，但我也在用我自己的方式，尽我所能，保护着幽族百姓。你被人族骗了，却不自知。人族人心险恶，勾心斗角，共于心计，讨好他们，你会毁了整个幽族。人族不是你想的这般，我也不会为自己所做的事而后悔。好，你会后悔的。你元气大伤，别再动气了。不要再加心思。夫人，只是他伤我逆鳞，我怎么就没看出来你是这么恶毒的女人？我们之间的纠葛就是这一切错误的开端，现在是时候结束了。不要再说了，你们全都背叛我，又怎么样？只要我还活着，我就一定会完成霸业。到时候，我会把你们全杀了。夫人，桃花幻境一旦进入，就再也出不来了。您真的要这么做吗？你要干什么？快住手！我宁可死，也不要浑浑噩噩的活在幻境中。
只有活在幻境里，你才不会有痛苦，你才不会继续怀念你的野心和权利。你是我曾经爱着的那个人啊！只有结束了这一切，对人族、幽族、太奥，甚至是你自己都好。曾经，你也善良过，可是你做了幽王之后，你的野心、权力、执念，让你离我越来越远。我只能这样做，才能找回以前的你啊！这里，你不会再被野心驱使，你也不会再去伤害任何人。我们可以回到最初那样，我会一直都在，一直陪着你。从今往后，由孤带领尔等振兴吴族。即日起，任命红鸾为大雅，统领左师；文瑞夫妇统领右师。其余人等官职、所辖事务不变。誓死效忠王上。孤已决定与人族止戈停战，并颁布了新令，尔等务必以新律约束己身。凡居吴族领地者，都需一视同仁。无论是人族还是幽族，不得以权欺下，不得恃强凌弱，违者以律处置。皇上怕是在人族待得久了，忘了自己同为幽族了吧？哈，对了，我倒差点忘了，皇上，你本来就有一半是人族血脉。李吼，还请慎言。我在与王上说话，还轮不到你这朵小桃花插嘴。皇上年幼，顾及旧情我能够理解，只是一味偏袒人族而不顾幽族，难以服众。我支持李吼，王上不顾我们幽族，不服。李吼的意思是，孤做任何决定，都需要得到你的认可。先王可不会颁布如此可笑的法令。皇上，你一味想与人族议和，莫不是不敢一战？若王畏惧，不如由我领兵，定将人族杀得片甲不留。住口！来人，将李吼抓起来！都退下。我王兄战死安逸，我父王与人族对战这么多年，最后只剩下一座重城，我们幽族兄弟死伤无数。难道在李吼看来，都是因为他们的畏惧与无能吗？难道只有李吼上战场，才会有胜算吗？臣从未质疑先王与幽族将士。这些年来，为了扩大疆土，满足先王的野心，幽族百姓不得不背井离乡。可是，一场场战争下来，我们又得到了什么？我们不得不与亲人分离，又图的是什么？最后只剩一座重城了。百姓们所求不多，无非是安居乐业、国泰民安。为什么最后只剩下战火和杀戮？向人族屈服，是王上求得国泰民安的方法吗？若要卑躬屈膝，臣宁可战死沙场。我与人族已经协定签下协议，用我们幽族擅长之术去换取他们的农耕技术。
只要和谈，人族将与我们长时间互通有无。不出10年，我相信我们也可以不用掠夺，实现丰衣足食。难道你们不想居有定所？难道你们不想每日安稳回家陪伴亲人？只要和谈，我们再也不用拼命厮杀，再也不用血染沙场。皇上圣明，吾等誓死拥护皇上。誓死拥护皇上。皇上，如今重城的百姓们，无论人族还是幽族，都对你的德政十分感激。百姓所求不多，无非是安居乐业。对了，和谈书送过去了，江丞相那边可有回复？我正要向王上汇报此事，人族已经答应与我们尽快和谈，和谈地选在了人族大营与重城交汇之处。对于我们提出的条件，他们也没有任何异议。相信和谈当日一定会非常顺利的。能够如此顺利，想必一定是端木和展颜背后的功劳。这一场战争，让多少人妻离子散，分崩离析。等战争结束了，大家就可以再见到自己想见的人了。